我发现这种用阔面脸变金眼梗的妆啊，它有共性，外扩五官，拔高视觉三角，打破颧骨留白，收藏这个阔面神颜套路，开车一起惊艳所有人。平铺一个微微光泽底妆，强化出模特这种打破颧骨留白又不显脏的层次感腮红，准备一个杏仁烤奶收缩色，手上有这种罗米棕色系的唇泥也可以戳一戳，我们颧骨是这么长的，我们就这么画去打破留白，戳戳戳。真的很吃泥，土豆泥质地的腮红，用眼尾拍下来，唇泥做加深色，现在这个焦点下压颧骨，脸皮上面啊，角范围点一些些，对，我才没画的这边脸更加扩宽，这边留白减少，脸型都流畅了。这是视觉三角，我们要尽量把这里的立体度给拔高。一个偏灰调的修容笔，之前在舒淇妆容当中，我就很喜欢用金属色调的定妆粉，主要是大家按照自己的鼻型来画就好。这个001号色特别亮，用它来提一下鼻梁和鼻头，三角形的眉弓补点，等一下。它这个还有个粉色调的版本，用它来提一下眼头，线下五官外扩的部分，简单简单。这种土黄色的眼影是优化感必备，避开这个提亮区，大面积铺。下一点，这种中性褐色加深。下眼尽量画圆，黑色胶笔画短一点点，继续的带一下眼尾，晕染眼线，要稍微这种夸张浓一点的款。选一个纤维特别多的睫毛膏，将眉胶把眉毛梳起来，剩下的是哪里缺补哪里。超级野奶茶色的唇印了，来点 bling。